大家早上好啊！这里是杜杜呱呱的日常，我是小韩。你是谁？我是南瓜。你是南瓜。等一下，妈妈要出去学习，你要跟妈一起去吗？妈妈，我要跟你一起出去玩。好，那妈妈先给你扎个漂亮的头发，我们再出去好不好？好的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有蚊子咬我这个饼饼。咬你的饼饼？没有，它不喜欢吃你的饼饼。我不知道。为什么？爸爸，耶耶耶耶耶耶耶！妈妈不要拍照了。为什么？不要拍照了。那好吧。广州这天气说变就变啊，昨天还是热得很，今天一下就变冷。刚刚开过来风好大，赶紧给他把这个捂着。到了朋友的世界这里，今天学了这个，这我自己做的。中午呢，我们先回去吃饭了。你饿了没有？饿了。要回家吃饭吗？饿。回家吃饭了啊！刚刚回来的时候，这个小朋友在路上就说好饿，然后我们就在随便找了一个店吃了个东西。店里面太多人了，不好意思拍，我们就直接回来了。妈，过来睡觉。要睡觉了是吗？呀，困了是不是？嗯。我们家呱呱小朋友的话，就一到睡觉的时间，他就必须要睡觉，不管在哪里都要一直说妈妈睡觉。好，那我们睡觉吧，跟大家说再见吧。大家好，我叫杜杜。妈妈，为什么你今天一个人来接我呢？妹妹呢？因为妹妹还在睡觉，然后妈妈没办法，只能一个人来接你。你想妹妹了是吗？是。然后我们回去跟妹妹玩好不好？好。妈妈，我要吃花菜和鱼。家里还有鱼，那我们去买点花菜吧。好。多的。花菜。啊？啊？那你自己挑吧，好不好？这个好不好啊，妈妈？可以啊，挑2个吧，一个不够。这个呢？可以呀。这个也可以。嗯。挑哪个？哎，这么少啊！够了，够了。还有一个嘛。够了。妈妈，为什么这个路好陡啊？什么时候才修好啊？太烂了，是不是？是。然后我也不知道啊，可能这个村的人哪天想起来就把它修了。终于呱呱没醒来。呱呱醒来就可以跟你玩了，是不是？对了。你想呱呱起来吗？想。好累呀。这个小朋友还是挺自觉的，一回来就写作业。好，写吧，妈妈不吵你。加油！我就在这边准备煮饭，等一下挣钱的要回来吃饭了。我要吃饭了，拜拜。呱呱嘞？